是台北荣总职能治疗师王博瑶，今天要跟大家介绍关节的僵硬与关节的马桶。那很多癌友都会跟我说，他在化疗之后有关节僵硬的问题，有关节麻痛的问题，特别像是肺癌的癌友、乳癌的癌友，或者是大肠癌的癌友，他们在治疗之后，在神经上面会有一些化疗药性的累积，所导致他们的动作会变得比较无力，会变得比较迟钝，或者是他的动作啊会变得比较僵硬。在临床上面其实没有什么特别的解决方法，就是等到你的治疗退到一个程度之后呢，它会有一些舒缓的现象，但是其实有一些运动呢可以慢慢的改善关节僵硬的现象，关节麻痛的现象。好，那接下来我们就看看有什么运动可以做咯。好，接下来为大家示范就是预防关节僵硬麻痛的上肢运动，也就是手部的运动。第一个动作呢，我们叫做被动腕关节的伸展，是腕关节的伸展，把手伸到前面去，比个五。那接着呢，我们另外一只手上来呢，把我们的手指往自己的身体方向拉，手腕的下方有一点点酸酸紧紧的。那我们就停留在这个角度五秒钟，好不好？五、四、三、二、一。好，来放松。好，我们换只手试看看，两只手应该会有一点不一样的感觉哦。来，往后拉。好，停留五秒。来，五、四、三、二、一。好，来放松。第二招呢，我们叫做握拳捏式，主要是要活动我们的手指头的小关节。好，手指头的小关节，所以我们就把手伸出来，用力的握拳捏住，捏得紧紧的放松。好，这样算一下，我们连续做五下，好不好？来，一。二、三、四、五，放松 ，OK。第三招呢，我们叫做手指对掌式。那手指对掌其实是很多癌友会跟我说，他的手变得有点不灵活，他可能因为关节啊僵硬啊，或者是麻痛，所以他就变得好像拿东西不是很稳。所以这一招可以让大家练的是这个精细动作的部分，手拿出来。先贴在一起比个三好了。那我们要连续动作，我就换手指头哦，中指碰大拇指，无名指碰大拇指，小指来碰大拇指，变成是一、二、三、四，连续动作。来，一、二、三、四、四、三、二、一。大家在家里面练习的时候，注意一下自己的速度。你一开始会觉得好卡，没有关系，慢慢练习。好，你坐公车、坐捷运的时候就这样练习。总有一天你的速度会回来，你的手指的灵活度就会增加非常多。OK， 最后一招呢，我们叫做撑手式，就是我们要用我们的手掌去撑椅面或者是床面，把我们的手掌靠在我们的这个椅面上面撑住，身体的重量轻轻的向前放。OK， 你有感觉到我们的这个手腕有点压力在上面，好，轻轻的就好了。好，我们停留五秒钟，五、四、三、二、一，换手试看看。这个运动就是要增加我们的骨头的刺激，减少它僵硬的感觉。好，撑住，好，往身体往前凹，停留五秒钟，五、四、三、二、一，好，来放松。接下来就为大家来示范一下这个预防关节僵硬与麻痛的这个下肢运动，也就是腿部的运动。那今天有三个运动要教给大家。第一个我们叫做大腿外旋式，或者叫做大腿外开式。所以顾名思义呢，就是要把大腿外开开来，增加我们髋关节的这个活动度，就是我们的这个大腿的上端的这个活动度啦。坐着，脚轻松的放好，接着呢，大腿呢往外打开，重点就是我们的这个脚底板啊，踩在地面上面，不要翘起来。好，打开它。好，停留五秒钟，五、四、三、二、一，好，来放松回来。好，那我们做的时候呢，其实有另外一个可以增加我们的这个动作的版本哦。打开它之后呢，我们的手稍微帮我们压一下，增加点延展性。好，来停留五秒钟，五、四、三、二、一，来放松回来。第二招呢，我们叫做大腿的延伸式。
好，我们就是把我们的脚呢，脚跟着地向前伸直，接着我们的手在我们的大腿外侧往我们的脚踝的方向摸过去。好，极限就好，不要勉强哦。好，停留五秒钟，来，五、四、三、二、一，好，来放松回来，换只脚试看看好吗？好，我们左脚向前，脚跟着地，手呢从大腿外侧顺势的往下摸。好，停留五秒钟的时间，五、四、三、二、一，好，来放松回来。好，第三招呢，我们叫做打拍子式。打拍子式呢，其实就是要增加我们的这个踝关节的活动度啦。哦，两只脚呢，一样呢，很轻松自然的放在这个地面上面。然后呢，我们把脚板勾起来，尽量的勾起来，踩下去。OK， 勾起来，踩下去。好，这样算一下，我们连续做五下来看看啦。来，一、二、三、四、五。如果说你这些运动你都觉得有点辛苦，你都不是很愿意做的话，我会建议你每天站一下，稍微走几步，也是有运动到下肢的效果哦。那欢迎大家在家里面自己练习看看，增加我们的关节活动度，改善关节僵硬与麻痛的问题。好，以上就是关节僵硬与关节麻痛的初阶版本。好，那相信大家都已经有练习过了哦。那不要老师在这边要提醒大家的就是，这是一个比较缓和的版本，所以呢，大家就是在家里面放轻松的练习。好，那一天要练几次呢？老师建议你一天练三回合，早中晚各一次。那每回合呢，刚刚说的每个动作呢，帮我做10到15下。OK， 那这样的运动量呢，可以保持我们关节的弹性，增加我们关节的活动度，那也就比较不会僵硬啦。那麻痛的现象呢，请你要有耐心的慢慢的运动，那随着时间过去，它会慢慢的消退。好，那这些运动其实非常适合，譬如像肺癌的癌友，或者是乳癌的癌友、大肠癌的癌友都很适合，或者是其他你有类似状况问题的癌友，其实都可以参考今天教的这套运动呢，在家里面自己练习，那保持你身心的愉快，那最主要就是放轻松，不要勉强自己。好，那我们就下次见咯。